欢迎收看《和恒懂内幕》，我是主持人王乃瑜，这是一个年轻形态的直播政论节目，欢迎您的加入。邀请观众朋友扫描一下我们画面上面的 QR code， 加入我们的 YT 聊天室。直播连结先帮我们按个赞，多多留言，会随时收看，并且跟大家多做互动。先谢谢大家昨天的支持，昨天呢我们在网络上面的影片有上发烧影片哦，谢谢大家，请大家呢多多帮我们按赞。今天要继续的力挺我们，稍后会有非常精彩的论述。好，我们先来看到今天的重点。有人形容蓝白合是一出八点档，一出肥皂剧，情节曲折离奇，难以捉摸。你看到啊，今天民进党的赖清德跟萧美琴都正式登记了，国民党跟民众党在干嘛呢？侯友宜今天喊话说，我还在等柯文哲一句话，一切都在柯文哲的一念之间。而柯文哲则是继续喊话，我尊重数据，要让最强团队出来选。不过这科进办主任周瑜修也说了，我们跟柯文哲确认过了，目前没有侯柯配的选项。所以各位观众蓦然回首，你一定觉得你们在鬼打墙吗？但其实双方又都没说死，又留了一线生机。我们回顾从11月15号马英九促成之下，原本开开心心说要蓝白要合了，不到三天风云变色，双方啊因为误差范围的认定再度开撕。四方会谈当天到底怎么谈的？有人爆料说其实当天是有录音的哦。蔡壁如更说柯文哲想要和柯文哲知道这误差范围就是正负三，所以是柯文哲事后赖皮吗？到底是柯文哲太坏把拍掉，还是国民党太笨又被骗呢？今天节目要一一来讨论。先来欢迎今天的来宾，赖清德进总主委姚立明老师。大家好。国民党立委参选人叶元之，乃瑜好，大家好。民众党发言人宝珍，乃瑜好，大家好。资深政治记者尚义夫，大家好。时事评论员吴静怡 Grace， 大家好。好，稍后资深媒体人康仁俊也会来到我们的节目讨论现场。先来看到今天是11月21号，其中赖清德跟萧美琴在今天正式登记了，一起来看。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们两个人代表的是稳健执政的态度。台湾必须要在稳健的路上持续前进，台湾经不起纷乱，台湾也不能够试验。与其相信蓝白合，不如坚定选择赖清德。哇，这赖清德自己也说啊，他没有想到哈，他以为他这个公布副手会是最后一名，没想到他是第一名去公布的。因为蓝白合现在还没有一个定见，其中柯文哲啊，在今天更被媒体捕捉到一个画面，要带您来看一下了。柯文哲哈，今天一大早呢就被媒体拍到呢，上车前呢、还不小心踉跄了一下下，很多人就说这是心神不宁吗？因为内心还在想到底跟国民党要演多久啊？另外呢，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呢，现在双方是不是都要各自往前走了？来听他们怎么说的。如果要整合，应该是用那个胜选最纪律最高的团队来组合啊？怎么你为什么故意选一个比较难选的？协商有进展吗？因为只剩下就离国民党的期限也只剩下两天。正确讲，我还有一天半，那就深呼吸，放轻松，继续努力。我个人受到很多的恶言恶语的批评，我觉得那个不重要。那我还是等柯文哲主席。他最后他的一念之间，到底蓝白还要不要继续的合作下去？我还在等柯文哲的一句话。姚老师，有人俗称一句话叫烈女怕缠郎。刚刚这个侯友宜这一段话的，很多人说国民党有必要做到这个地步吗？侯友宜怎么说的？我会等你，等你到最后一刻，你想通了，一切都在柯文哲一念之间，我就等柯文哲一句话。感觉现在还是国民党把那个期望放在柯文哲身上。但是您又怎么看说柯文哲原本在当天马英九促成之下，他名字给他签下去了。哇，那时候大家这个很多国民党很嗨哦，说赖清德你要失眠了。哇，就没想到赖清德失眠两天应该就好了，因为呢蓝白又不合了。你怎么看柯文哲的这个变化？这个说起来实在是太让所有的大概媒体也好，他自己的支持者也好，或者是观众朋友也好，应该都很多不理解。这样讲大概都非常多不理解，就包括刚才所讲的，听到侯友宜到现在还在讲等，我不晓得，现在有民众党的发言人吧，有国民党的候选人，我不晓得两位听到这个等字，他们心里怎么想？应该是
照我的判断，当然还有两天嘛，嗯，应该是等不到了，嗯，应该是等不到，那等不到了为什么要等？对呀、啊、只是因为要让大家觉得诚心在我、嗯、错误在别人，就这样子。那所以现在的操作不是真正在要结婚，现在操作是离婚的时候看谁的赡养费要高一点，离婚前协议，哎，签下离婚的时候谁要选票的赡养费高一点、嗯、谁要负多一点责任、嗯、因为你想想看，我假使我先从柯文哲谈起，他那个前面三谈判，我们那十五号的谈判，我相信我这样讲应该，也许因为我没有在现场，我也不可能偷听到内容、嗯、可是从十五出来以后，十六十七到十八之前的那个发展、嗯、我可以讲说，第一个，柯文哲根本没有能力谈判嘛、嗯、我这样讲是有点是不是太重、嗯、也许民众党很多支持者不认同，可是他自己都讲他下次谈不能一个人去，就这个意思嘛。他看样子根本没准备好他一个谈判的 package， 如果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谈判吧，应该对他来讲，或者对民众党来讲应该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谈判，他就这样子去谈了，几乎没有什么准备，然后他后来发觉他应该整个谈判过程、嗯、我不要讲受到什么样的误导，这个名词我也不知道，不晓得用什么，他说他被框了，欺骗这种，哎，框这种字我都不要用，我觉得他应该事后想起来这个谈判他没有成功吧，嗯，这就第一个，就对谈判的无事前的无知，嗯，第二，结论的儿戏，就签字了，什么叫他真了解每一段话他都能负责吗？就像后来争吵的那个统计数字，他都了解，他能接受那个数字吗？还是各自解读，他当时就知道吗？嗯，显然他就这样子轻率的签了字了，我不晓得对方轻不轻率，对方签的时候说不定是暗自窃喜，我不知道啊，可是我绝对从柯批以后的表现发觉他一定很后悔，那样子就签了字了，这叫儿戏轻忽，这第二个。第三个，签都签了，你怎么现在还让人等成这个样子呢？就是说不理会那个字，好像那三个字对你来讲没有任何一丁点的诚意含金量，嗯，诚信含金量，就是没有一定，就那三个字，任何一个人我只要签得下去，我总要代表一个什么意义吧？嗯，如果你真的想翻，你要说一声对不起啊。哦，当时我没有真的没太了解那个内容、嗯、我签了我误解了，很抱歉，那也是一种做法嘛，不啊，好像那个签下去是我要签就签、嗯、不签我好像拿个笔将涂掉就、嗯、一个谈判可以这样子，如果现在只是两个党呢、啊、将来他如果做总统那所有跟国际谈判经贸的，嗯，两岸的政治的军事的签约的，那还得了吗？所以为什么会翻盘，两个字，我不晓得这个杨洋发言人是不是同意啊，就是崩盘的危险性，真的有崩盘的危险，这一点我甚至于认为后来他们党内哭成一片呢、啊。应该跟这个都有关系，真的严重。嗯，连我这个第三者旁观者我都看到，恐怕那个像土石流一下的往下崩、嗯、收不住了，非停非要止损不可，嗯，立刻就反转了、嗯、立刻就反转，就是说当那个崩盘那个一天两天的发酵以后，十八号的那个就是那一个十七号开始的谈判，那个专家的谈判、嗯、应该就可以预料应该没有结果了、嗯、因为那个一定要收，嗯，这一来一回，各位想一想，现在大家还在口头上说等啊，
我们还有一天半可以啊，柯说还有没时间，没到最后一秒啊。那个人说等，你不觉得你真的要我说两句重话的话呢？我真觉得有点虚伪了呀，稍微有点虚，已经到这个田地就承认吧，就说双方不能和，还有时间，还有时间。还有时间，还能喝，还有时间。那我等一下提保证那个。真的，这我觉得可能性应该不高，几乎零了吧？那如果还能喝，好，那你这现在说这话，我就觉得没有，就还有道理了啊。等的人有等的道理，那说的人说不没到最后一刻还可能喝，这都 OK。可是我从旁观者，我认为。如果内心要打自己的仗，就像他在板桥，柯在板桥说的，我要代表我们民众党自己来选，或者像侯讲的，我永远坚定的继续是国民党的，就是说政他为政的这个人。那如果都这样子对外又再一次的宣誓了，还说现在登记只剩下两天，然后还认为有变数。我真觉得选民会有，你们真的要小心，选民会有一个真的不耐烦的反应，因为这个将来还有50几天、50天的选举，这个选民的那个态度会蛮影响后面几十天的选举，这一点我觉得要提醒的啊。确实，刚刚姚老师也点出哦，现在双方的选民呢已经没有耐心之外，而且对于另外一个阵营呢，现在双方感觉的情绪都非常的多，都非常的不高兴。好，但是呢，现在看到是国民党跟民众党嘴巴上说我们要等到最后一刻，但其实都已经各自在往前走了吗？好，包括那四叉猫爆出啊，是这个国民党中常会的文件，11月22号，他们也就是明天下午呢，已经要来讨论副手了，要来走自己的路了吗？因为最晚11月24号，你还是得要去登记啊，不然就都来不及了。那另外呢，这个陈志涵也说，民众党部分呢，现在传出说，这个郭台铭的副手赖佩霞有没有可能就交给柯文哲来当副手呢？陈志涵说，各种方案啊，现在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柯文哲呢很有可能在11月24号就去登记，双方感觉都是要往前走了吗？我想要问一下这任俊哥哦，这个刚刚姚老师说他觉得这个侯友宜啊，他今天说要等嘛，他要等一个人，但是你觉得他等得到吗？因为呢今天呢、这个柯办的这周瑜修都已经直接说了，诶，柯侯配看起来就是比较好赢，而且经过我们跟柯文哲确认，目前没有侯柯配的选项了。他们已经把话都已经说死成这样了。侯友宜，你还要继续等吗？我觉得老蒋，以我个人觉得来说，我认为很难呐、我说很难的地方，当然第一个啦，就是说你要怎么去做这个搭配？除非侯友宜愿意说啊，我就是往后走嘛。做这个所谓副的嘛，但问题是国民党的整体的氛围来说，这两天的张力拉到最大了啦。你看质疑这个柯文哲是不是做决定都要回去问问谁啊、那网络上流传的非常多嘛。当然国民党那个侯友宜为了这个让趴的这件事情也被打得很惨啊。6%党。对，那还有说什么6%侯之类，就网络上传的非常多。所以双方在这件事情上面，我就讲嘛，他的支持者即使党的高层都还在讲说他们还在努力、但是这两天批判的声音非常多，有太多的什么听说啦、听到啦或什么的，就不断的流传嘛、那我就讲，就说如果今天大家还要再谈合作有空间的话，比如说今天国民党有一些批评柯文哲的说、啊，你这样不行啊，你不 OK， 你这个要去问谁，你不接电话以后能不能怎么办这样？那他不能当总统，就能当你的副手吗？然后国民党这时候要说可以，副手可以，我们接受。你也很难解释嘛、那人家一定会直接讲说啊，你这个骂他骂成这样。那当然现在整体上面来讲，国民党一直在说什么他们抛出善意是在等啊。那你如果从他不分区的那一些状况来讲，我认为他们其实在等的不是说等民众党的回应给善意、而是说他们自己也在协调他们怎么样去凝聚他的支持者、只是拿这件事情出来说而已哦。那今天有一个比较有趣的事情是柯文哲变成炙手可热的对象哦。郭台铭那一边也说他们只要等柯文哲点头就可以了、因为这个黄世修说这个不管是郭柯配或柯郭配、就等这个柯文哲点头，而且就在我们现在录影的当下下午10分，然后想说柯文哲又去见郭台铭了。对，那我昨天其实听到这个黄世修这样讲的时候，我第一个想到的好奇是赖佩霞呢，
赖佩霞去哪了？他不是你们的 副手吗？那是不是你已经决定，而且已经做了一个抉择？而这个抉择其实是告诉柯文哲说 ：“OK， 我现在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郭赖佩哦，就是郭霞佩之类的哦，就这个到目前为止已经可以做一个 close 了，不然不会由发言人出来丢出这个讯息啦。那第二个就是说，我认为当今天郭台铭这样讲的时候，好像在等这个所谓的这个。”柯文哲，你看今天侯友宜也抛出这个讯息说，哎，我就等你柯文哲同意。但是我不认为 侯友宜会不清楚说今天到底两方症结在哪里，就是已经那个趴树的那件事情哦，基本上走到今天为止，其实我个人认为其实已经不重要了。对，因为你要再怎么进入理性的讨论，没有什么理性科学了啦，那个都假的了。为什么？因为在最后的时候，就除了冲动之外没有别的了。那问题是柯文哲已经冲动过一次了，就是他已经告诉大家讲说，你其实看陈志涵的说法有点在微调。他昨天上这个有台的节目的时候，其实说柯文哲就觉得不想选，对，就让。当他今天其实讲法，我今天听到他的讲法是说，他就是做副手，那是不是有一点调整？我不知道他们真的内心的想法是什么，但确实你说让他数着这件事情，让国民党是受伤的。那我比较好奇的是说，今天因为他一直都在强调，就是说。这个第一场的时候其实朱立伦已经讲得很清楚了或干嘛，可是现在看起来国民党今天也否认说当天有录音，都没有，因为其实就是朱立伦自己告诉大家讲说我们就不要录音了，所以也应该理论上不会有录音档才对啊，但是又就大家一直说有这个会里面有录音档，这第一个。第二个是在专家会议里面，其实那才是一个关键啊，我其实到今天为止，因为那一场是有录音，也是有录音的，最少有录音啊。那到底有没有人在会里面真的就提了一个六的这个数字？现在看起来国民党困在那里面，但我认为他的困是有原因的，我只能这样说。那国民党手上也有录音档吗？我相信他们也可以拿出来，就是或者是他们如果愿意啦，或者是怎样，他们也可以来讲一下说，没有啊，就没有，看就你胡说八道，你怎么会听到有人说六这个数字呢？那我也欢迎嘛，就是欢迎拿出来这样子。所以这里面现在看起来，就是说对侯友宜来讲，我觉得他真正其实最大的困境，其实根本不是柯文哲啦。如果今天是侯友宜的气势像以前国民党的提名人，像这个韩国瑜那些这么强的话，他需要在那里一天到晚一边左边说哦不行，我们要站，我们支持者都已经翻过来了，然后侯友宜还要对外讲说哦我们还在努力，我们还在努力。你也想营造悲情牌吗？还是你想营造被欺负的这件事情？我唯一从我个人的解读来讲，我认为是他现在最大的危机是因为他还没有办法收拢自己国民党的盘，所以才必须要不断的去放大韩国瑜的效应，说哇你看把韩国瑜从什么不分区的安全名单边缘拉到第一名。你说拉到第一名，韩国瑜是一个那个政治指向很高度的一个点呢，那你当然拉的是深蓝的人嘛，怎么会说我透过韩国瑜再去扩大那个？所以你觉得侯友宜的困境就是他自己的民调，他自己的那个气上不来。他真的扩得出去，其实就翻了。我其实赞成了，你就跟他翻啊，你干嘛被民众党吃着走？你就直接跟他翻就好。为什么一直要营造这个悲情？这个悲情对你不见得有利哦。国民党人不太可能100%让说、哦、我一直悲情到最后就好吧，你看我们侯友宜被欺负成这样，我们全力出来挺他一把。你如果再听不要，就国民党如果跳脱他的同温层，你就会发现其实有一些人是会觉得说啊，我现在选这个总统，好比如说刚刚质疑柯文哲的，我会听到有些人会质疑侯友宜啊，你哪做重要决定的是一天干啊，你要一个这样欢喜欢斗侯友宜很多呢，一下说明天最后通牒，一下讲多少是最后实现，后来又改了那个，过去大家 Google 都有了，所以我觉得其实对侯友宜自己本身来讲，我觉得他真正要突破的问题，就像刚刚主持人所讲，是他自己的那一个关，而不是在别人的身上、所以很多人就说啊，如果今天侯友宜、他还有当初选这个新北市长的气势的时候呢，基本上现在就没有蓝白合这一关了啦，嘿，不会让柯文哲有反反复复操作的空间，而且国民党还不敢翻脸。好，想问一下元之哥。你呢可以说是蓝白河当天冲得最快的男人，但是现在呢你恐怕是要下车了吗？大家来看一下，这是他的那一张看板哈。我刚才也问了叶源之后，他说这个看板其实尾纠集，因为他已经在精华地段了哈，已经用很大面五位数六位数起跳的啦。哇，现在怎么办？你已经把这个柯文哲跟侯友宜都挂上去了，我是不是要帮你画一条中间要画一个裂痕这样子？哦，因为他们现在双方感觉没有要合了啊。你怎么看这一局？且慢，还有一天半。哦，且慢，且慢哦，帮你补。且慢，看板交易。
他来不及裁切，你不能讲说为什么裁切的？为什么我来不及？你可以要求租金减少一点啦。对，减一块。我太仓促了。我先讲一下，就是说，因为什么我那么急的挂上去，是因为这看板是我租的，好不好？挂到选前要六位数，少挂一天就多一天的钱嘛。然后我礼拜三的时候，其实已经准备好跟侯友宜握手的照片要挂，忽然间中午传出好消息，蓝白合了。我那天现场有五六个人，大家欢呼啊！那当然，我第一时间的想法就是蓝白合了，赶快把柯P的照片P上去，所以重新制图嘛。所以礼拜五上去嘛。那你说我是不是太冲动了？我觉得没有啊。马英九、朱立伦、侯友宜、柯文哲这四个不是王乃瑜，不是什么王尚义夫，不是这么帅的，你们是靠颜值的，我们靠颜值，是什么叶元之？不是，哎，是总统，前搞清楚，你在我们家那个选区选举，你敢消遣我？我说你都靠颜值嘛，对，一个前总统，一个两任的首都市长，一个是新北市长，还有一个也做过新北市长的人。天的智慧不算，你想得到吗？你想得到吗？不是，这个怎么可能是？所以我怎么知道今天还会那么多天讨论的看板？这是我要想不到的。所以我觉得我先，你听一下，礼拜五我们都劝你不要太早挂，你不相信吗？礼拜五第一天啊，对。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哈，蓝白合，你说原则你是阿 Q 吗？一天半之后真的会合吗？蓝白合我观察很久了啊，就是。九品芝麻官里面的方唐镜，我又合了，我又不合了，我又合了，我又不合了，我又不合啊！现在是跳到不合这边，那你怎么知道一天半之后会不会合？所以大家先稍安勿躁。那前面大家花太多时间在讨论什么统计，这个都不是重点啊。要合不合，3%、8%、5%、1%都可以的，那都不是重点，就是要合不合的问题。柯文哲在里面签了6点决议的时候，他就是想合嘛。那时候这四个人签下去，难道没有想要做副的准备吗？目的都是为了下架民进党嘛，所以大家说没关系，即便我输了，我愿意当副的。可是大家心中都两个小宇宙嘛，一个就是说，可是你做副的就不能选总统哦。然后另外一个宇宙说，但是你牺牲可以选总统，你可以下民进党，一直在，这不是鬼打墙吗？就两种声音嘛，一直在比大声嘛。那现在是谁比较大声？现在是两个人都想选总统比较大声，下架民进党比较小声。可是你怎么知道这一天半后下架民进党声音不会变得比较大？所以我觉得大家还是可以再等一下。我看起来啦，那个这两天都是借口了。你说柯P，我就讲一个啦。柯P那天民调专家在讨论民调的时候，讨论到半夜，对不对？说不签字嘛，因为民众党不签字。黄珊珊打电话说不能签。其实是民调专家，就是关先生，他打给黄珊珊，他一个字一个字的把那个声明念给黄珊珊听。那个声明实际上，民调专家就民众党的民调专家，他也有一起讨论哦，字斟句酌的在讨论哦。所以民众党专家第一时间是认同那个声明，但是当他一个字那一天全程是有录音的，那到底是不是陈如说他从头到尾就是已经同意了？到底是什么样签那个？其实我真的觉得，我刚才是呼吁啦，就国民党可以公布所有的录音档，把它公布出来，因为变得好像就是说是人家同意了被子这样。我真的觉得，如果真的有录音，你赶快跟朱主席讲，赶快公布。反正最后不管怎么样啦，是黄珊说不要签嘛。好，那我就讲一个啦，我就讲一个啦。柯文哲那一天有可能电话不接吗？乃于你大学联跑放榜那一天，你不会想要在第一时间知道你有没有考上吗？对啊，那一天是要决定侯柯配还是柯侯配，柯文哲你不想知道自己是正还负的哦。如果是我啊，12点结果出来，对不对？我10点就在那边等着啦。我怎么可能我去睡觉啦？所以那其实都是铺排好的嘛。我跟你讲，我听你这样讲，我也真的很气。你有没有朱主席的电话？有哈，来，我们现在打电话给他。不行啊，我们现场 call 到他，把录音档赶快给我公布出来，对不对？没有录音档，我现在只是讲说，其实那一天这样的铺排就是想要破局嘛。没有啦。那否则的话，怎么可能柯主席不接电话嘛？那可是我刚刚已经讲了，那是那一天，局势随时在变，对，所以到底怎么样，一天半后再看。好了，我可以认同你某种部分，某种程度我认同你说的啦，因为其实哈，柯文哲他其实在15号那一天他自己还是这样说的哦，他说谁正谁负不重要。目标是下架民进党，结果过没几天，周瑜修又说已经没有侯柯配的选项了。你跟得上柯文哲吗？我是跟不上了。好，稍后请来宾继续分析，先进广告。你
你觉得蓝白会不会合呢？这个会不会是现在很多民众在互相问候讨论的一个话题呢？因为到现在啊，就包括现场那么多的专家，大家好像都还是没有一个定见，就连外媒都相当关注这个话题。来看到今天 BBC 呢，他们也是写了一篇报道，上面写呢是台湾 Obsession 哦，台湾的这个反对派 Doom Shotgun Wedding， 意思呢是个猎枪的这个婚礼，意思呢就是说啊，这个是奉子成婚，注定失败，连外媒都这样子来定见。想问一下这一夫哥啦，你看啊，外媒都说基本上呢，这个就是不好啊啦，应该吼就是失败了。但是同时间，我们看到柯文哲吼，之前有人就说柯文哲有个策略，他只要跟国民党这边吼谈的只要不愉快，他就去找郭啊，找郭这边不行，再来找国民党，国民党不行，再去找郭。你看哦，他在15个小时内见了郭台铭2次，还传出在今天下午又去见了一次。他们双方到底是有什么东西可以谈？之前谈日币汇率，现在是又在谈哪国汇率？你觉得？你注意看15号当天。就是签完协议以后，那柯去了某台的专访嘛，同一个电视台，专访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就说他会劝郭不要选，那意思是什么？郭柯根本就没有当时根本没有谈好什么合作嘛，不然郭为什么有这一句话劝郭不要选啊？他之前去的这么频繁，然后突然冒出这一句话，那之前就说什么啊，郭柯合作啦，没有郭柯配啊，只有郭柯合作啦，等等等等，讲得很啊，讲得啊天花乱坠，结果到最后我会劝他不要选。那换言之，你前面讲的郭柯合谈好了，那就是骗人的嘛，啊，不然怎么会冒出这一句话来？那当然，现阶段这边。大概谈不下去了。你看周瑜修的态度已经很清楚了嘛，周瑜修就告诉江俊霆说他只有柯侯配。另外一件事情，柯想要的就是帮蓝营小七站台，这个是他念之在之啊，不然他也没地方去嘛。选举的时候他要帮谁站台？11个站完了以后，每个月轮2轮嘛，就这样一直轮，每天轮吗？啊，每天轮吗？不然要去哪里啊？你看他。周瑜修还是说要跟小鸡站台的，然后你这边想要跟小鸡站台，问题是你现在回过头来又去找郭台铭要谈什么？郭台铭要谈什么？第一个，当然你希望郭台铭不要选，支持你嘛，这是第一选项嘛。如果郭台铭要选的话，那就没有什么合作的问题了嘛。哎，郭台铭要选了，然后柯文哲还说，哎，我不分区让你嘛，不会了吧？所以第一个当然是希望郭不要选，支持他嘛。不然怎么上午又传出什么柯霞配的可能性？如果郭要参选，那赖佩霞是联署的，对啊，怎么会有柯霞配的问题？所以这一部分我觉得还是柯文哲的期待值比较大一点，当然郭台铭会不会选，其实不到最后一刻也掀不开嘛，但是郭台铭也有他的问题嘛，那你现在当然他希望是不要搭档啦，因为搭档到一半结果你的副手被约谈那个联署回去，约谈到一半怎么办？怎么办？对啊，现在还有这个困扰点，对啊，所以我是觉得柯跟郭搭档的可能性我是打问号啦，因为那个风险太大了，那个风险太大了，因为案子已经办到郭旁边的人了，那个风险太大了啊，而且儿子现在也出国了嘛，所以风险太大了，我觉得只有一个去劝郭不要选，转过来跟他合作的可能性比较大，他急着跑这几次大概到目前为止，如果谈拢了就不用那么急嘛，对啊，那谈不拢才会急着一直去谈嘛，那可能郭说你让我考虑考虑，他急着在说哎你考虑怎么样了等等嘛，但郭会不会选到目前为止其实也都不知道，万一他真的来一个那个叫什么选而不进哦，选而不进就是他会去登记嘛，对啊，选而不进嘛，那现在就是大家回过头来柯的副手到底决定了没有，听说周开廉好像没有答应嘛，所以柯里面现阶段柯跟侯大概相对在副手这一块都比较急了，因为之前拖着好像都还没有听到他们很明确的积极在找副手，所以现阶段大概就会走向这一个局，最终看郭愿不愿意不选挺柯。
这是柯的目标嘛。一夫哥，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是侯友宜在今天下午4点又准备要出来开记者会，他要对于蓝白合作最后的呼吁，你觉得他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讲吗？我也不知道还要呼吁什么，呼吁是你周瑜修说只有柯侯配啊，呼吁那个柯文哲考虑一下侯柯配是吧？考虑一下侯柯配，我觉得走到这样子，我觉得国民党里面如果还在做这样期待，其实比较容易让基层担心的是，你这样再走下去。到最后被玩死了你都不知道、而且还有一件事，现阶段蓝营的基层、已经洗三温暖了、当初已经气到已经到喉咙上面了、然后又说又谈、然后话又很软，然后又下去，然后谈完了又被撕毁，气又上来了、然后侯又讲话又下去了，这样洗几次以后，国民党基层会很意兴阑珊。侯友宜继续软下去，基层会意兴阑珊、对侯的强硬态度打上问号，我觉得对侯也没什么好事、尤其是现在对啦， 有人开玩笑啦，说现阶段国民党最强的母鸡是谁，其实是韩国瑜、所以游淑慧说、我们侯友宜是公鸡。好的好的，谢谢。是公鸡嘛、好的。然后你现在你现在还能把韩国瑜拉得回来吗、不要忘记哦，虽然我们没有看到票数，当我们没有看到票数的时候都很质疑，真的34个全数都同意都通过吗、没有看到票数，好，不管你党中央宣布说所有票数都通过了，你现在可以撤换吗、中央委员投票已经所有程序确定了，对，你再任意撤换的话，你是违反中央委员会的同意权的行使的结果、所以现阶段侯也有一点麻烦，就是说他在找副手过程当中听到的是往学界里面开始，往学界里面有接触人嘛、那柯这一边大概还是希望郭不要选，支持柯嘛，这是他最大的利益嘛、他一直在讲郭不是还有10%的票嘛、郭10%的票当然不会是10%嘛，但是少赚一点票多赚一点钞票对选举是有利的。好，所以大家现在看啦、因为包括呢这个柯文哲才说谁正谁负不重要啦，我们要下架民进党，但同时今天周瑜修话又说得很硬，来看一下这民众党的这幕僚们说些什么。民众党立场当然是没有侯柯配这个选项，但是如果是柯侯配的话大家可以一起来呼吁。所以现在民众党只剩下柯侯配这个选项，是，这个是一个可以努力的方向。我想登记的时间就到24号了，再拖恐怕也不能够拖太久了。民众党还是要准备好一个随时可以上场的副手人选，各种的方案我们都准备好了。宝宝，现在大家已经有点看不懂说民众党现在到底是在玩哪一招了。就像很多人说这个国民党支持者在上礼拜三的时候他们超嗨的，觉得哇终于我们达到天堂了，我们终于要和了，结果呢没过两天他们又跌回地狱了，那个情绪的反差是非常大的。那包括呢、每次柯P出来先口都会别一个柯P嘛，你们的这标语叫做 Keep Promise。 大家说那你们自己有做到 Keep Promise 吗？很多人说这个很多说的话你反悔就算了，但是如果你签的名还可以反悔的话，那就逮鸡大掉啊。必须说我觉得现在的确双方的支持者情绪都非常非常的高涨、而且真的就像刚刚一夫哥所说，大概就是喜三温暖的一个概念啦、一下觉得好像有机会哦、一下又觉得失望，然后觉得一切都落空了这样子、但我要先说，因为我觉得现在这个时间点，因为毕竟24号登记才到截止日嘛、所以现在就说是毁约的话我觉得可能比较沉重一点、为什么这样讲哦？因为其实现在就是双方对于协商的共识内容现在在书面上的文字彼此是有疑义的，也就是说它是各自有解读空间，有点僵持不下，所以应该是还可以再讨论下去。所以这个时间点直接讲说就是毁约，单方毁约或是双方直接不管这一张纸了，我觉得可能也说的有点点早。那再来就是当时仔细去看了一下共识的第三点呢、本来其实后来幕僚不是进去说要去誊写嘛、就是朱主席后来在念嘛，然后说叫幕僚进去写嘛。那个时候其实幕僚就已经觉得不对啊，这个第三点写的看起来有点点好像不那么明确、那幕僚也很担心说，那如果你写的不明确的情况之下会不会后续会造成就像现在这样子、到底3%6%嘛，讲清楚、大家就觉得搞不清楚到底现在谁说的才是对的。所以当时其实幕僚就有提醒说，那是不是把那个文字再写的更清楚一点，但朱主席就说不用，
我们四个都已经讨论好了，就是安内，就这样写下去就好。那大家就幕僚也没什么好说嘛，因为毕竟四方大头当时都已经签字，那就是如此。但我必须说，我觉得在那个时候，其实双方都已经彼此都有退让，不管是国民党，他们说政党支持度就不算了，那我们这边就说是让3%嘛。但的确，后来我们到了这个民调的会议当中，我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那个时候民调会议。就是我方的这个民调专家代表后来打给珊珊说到底要不要签字，为什么还没有办法签的原因，我大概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其实第二段这边写到，他说三位专家呢检视了6份民调结果，认为说如果按照所谓的误差计算的话，那应该比这个比数应该是5:1，他直接先写了三位专家，就已经包含民众党了。再来第三段再补充，但民众党代表认为，如果按照我们所谓的原本让3%这件事情，应该是3:3。那我觉得这样子的问题就来了，你第二段都已经把我们的我方专家都写进去，那不就是要我们去背书吗？我们就认为是3:3，但你硬要把我们写进5:1吗？所以那个时候为什么珊珊第一时间立刻就觉得不行哦，那这张不能签哦，因为你没有达到共识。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问题又来了，当时在协商共识6点内容，其实本来很多人就解读说啊，那可能要让民调专家的专业去做一个判断，所以后来大家就觉得好，那不然我们等到民调的这个专家会议之后，然后再去做一个讨论。但大家仔细看哦，现在其实国民党内也是有一些不同的声音嘛，比方说像这个费鸿泰委员，他也认为说，没有啊，他是统计学博士，但他就觉得就是3:3，没有模糊的空间了，并不是5:1。然后另外像是郑丽文委员，同样也是，他也觉得为什么大党要小党去让6%这件事情，其实说老实话，在当时的协商共识会议当中，朱主席其实我觉得他真的蛮厉害。为什么一直说他是精算师哦？你仔细去看他的那一份书面写的不清不楚之外呢，留下了一个解读各自解读的一个空间。重点是他在那个会议内容里面，他没有提到6%这个数字，但是到了民调专家会议当中，马办跟侯办这边的专家都提到了6%。柯主席也不问清楚就签吗？不是，我跟你讲，当时就是这样，那个时候就是很想要把它写清楚，但后来就是来不及写清楚了。那时候就觉得应该是要把它写清楚的。可是这种事情是可以这样仓促的吗？没有，你知道，对我们而言，其实柯P那个时候他一直都觉得所谓的民调应该说误差范围之内让3%这件事情，我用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图像化概念来讲，假如说这边是基准线，那如果说好，这边正侯赢柯。侯赢柯这个部分哦，不管赢多少都算是侯赢，但如果侯输柯，大概3%内所谓的这个误差范围之内，这3%柯P都让给侯友宜，所以你算不是算这一整段，而是算这一段，对吧？因为如果侯本来就赢了，就没有什么好让啊。但我觉得民调这部分你们现在就是各自表述嘛。不过现在说明天黄珊珊要去领表，后天柯文哲要去登记，有这件事吗？其实说老实话，时间也就剩这几天了。我跟你讲，因为最近都在滚动式调整当中，真的在滚动式调整当中，所以我觉得包含其实像国民党，像下午他们侯市长要出来开记者会，我相信他们自己内部可能也还有一些讨论。我觉得这几天其实都还是有些变化的。好，那稍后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呢，刚刚有提到说嘛，这个当初四方会谈的时候呢，这个误差范围到底有没有讲清楚呢？不过现在又传出说，蔡碧如证实说，其实当时柯文哲根本就知道就是正负三，所以柯文哲是在装傻吗？稍后一定还是要让宝宝来帮我们回应一下。不过现在大家就说呢，这个纸都已经签下去了，到底是柯文哲太坏了，还是国民党太笨了呢？稍后大家一起来评断一下。先进广告。最近找郭台铭也是被他嘲笑，他说你上一次嘲笑我说那个比赛规则都不清楚，你怎么敢去参加比赛，以后现在我也嘲笑你，你一模一样的错误又犯了第二次。好，现在传出说呢，柯文哲从头到尾都知道游戏规则是什么吗？就是正负3%吗？今天侯友宜就被问到，来听侯友宜怎么酸的。则从头到尾都非常清楚，误差范围是什么？人证物证俱散。很遗憾的，事后他既然说他是退让6%，6%，造成很多很多人的误解。你们是讨论好，都是做好见证，签了名，事实记载。不要再发表不实的言论。
好，老师，你看到了，其实刚刚侯友宜的意思就是说呢，其实呢，你柯文哲从头到尾你都知道规则是什么啊，而且你也签了名啊，他用这个签名，用诚信这件事情来对付柯文哲。但是你怎么看哦？柯文哲签了名之后呢，哇，这个民众党的情绪堆得很满。您有看到那个柯文哲哭嘛？那天他说，哦，这个大家跟他说，阿北你不放弃，我们也不会放弃。后来啊，这个包括这个柯妹妹也哭了，柯妹妹说什么？哎，我哥哥是雅斯伯格症，他比较不会分辨，他把大家都当成好人。哇，柯妈妈也哭了，柯妈妈也很不甘呐。柯妈妈说呢，这个哎，如果要当副的话，我们就不要了啦。哇，他身边有非常多的这个，大家说不管是娘子军也好了，还是他的这个禁卫军也好了，通通都把柯又通通在拉上车。你怎么看这件事情？一个很简单的政治问题，谁愿意做正，谁愿意做副，双方来谈，居然变成了一个统计问题，讨论了半天，然后现在居然在谈人证物证的法律条文解释问题，你就可以想象到到了今天只剩两天了还在幻想。其实原来马英九跟柯文哲，就是马英九讲全民调他赞成，柯文哲立刻就兴起了一个幻想，国民党的人支持我的全民调，否则他怎么会去丢去带了一个带了助理跑去这个进到这个谈判的桌上去呢，对不对？那天幸灾乐兴致高昂的去的。到现在如果还没有看清问题的本质，那就是还在幻想。因为那天马英九幻想应该可以把柯给框住，他完全不了解，就算柯签了字，他发觉不对劲他也可以翻，他完全不知道柯是什么样的人嘛。有些人签了字就算对自己不利也认呢，有这样子的，柯不是嘛。如果马英九知道不是，他会就这样子呼里呼隆的六点然后就叫他签吗？不会嘛。所以只有一个问题，既不是政治啊，既不是统计，也不是条文解释，也不是什么人证物证，只有一个问题，就是双方都在幻想对方可能会被我诓到骗到。你以为觉得柯P没觉得马英九被他骗了吗？或者说朱立伦会没有想到说柯P被他骗了吗？到现在没有一个人认错，现在为什么还不和的原因没有一个认错。你有听到朱立伦说那天我建议的条文写的不够明白，你有听到柯文哲说那天我对于什么我太匆促，你有听到马英九现在出来讲，哎呀，我讲的全民调的概念，所谓的误差等等，他有吗？有任何一个人没有哎。所以 BBC 讲奉子成婚不会成功啊，一定不会成功啊，我觉得这个例子举得不好。他们应该早就知道嘛，柯P是抛弃糟糠民进党，那是初恋，现在还在劈腿郭跟侯，这很明显嘛，他上午跟他谈，下午就跟他谈，两个人都可以很亲密，然后都可以说都有机会。那你想想看，这个政治上作为第三者的人，他真觉得这样子和那个选民能接受吗？我讲一个最简单的话，我从第三者或者绿营的角度来讲，我本来不该用绿营的，因为这是他们自己的事情，因为我们阵营这两天正在办喜事迎接我们的副手，大家欢喜快乐，我根本心情上其实是没有心情去谈离婚啊，他们这个蓝白这个争吵的事儿。可是我要讲，其实我们心里是欢迎蓝白合的，我再讲一遍，我们非常欢迎蓝白合，
因为我知道蓝白合不会合了，所以我现在才让下。哦，是安内。不是因为说蓝白不会合，我故意讲这个，你们又误解错了。是因为我现在告诉你为什么，因为我相信你们算过。柯P为什么不敢蓝白合？跑掉选票一半。有的人说一加一反正不等于二，是等于一点五，所以我们还是赢一。我真的不晓得他们算数会不会算呢？一加一如果得只剩下一点五，请问那个零点五到哪去了？那不就是加到那个另外那个一身上去了吗？我正愁的，我很负责的讲，我正愁的，希望总统将来当选票数能过半。我这话讲得够清楚吧？过半的总统跟不过半总统还是有差的呀，只有一对一才有机会过半嘛，或者才机会才更大嘛。所以你以为柯文哲就这样翻就这样子签字不算呢？他是看到选票不见了嘛？难道我们看不见吗？巴不得他们和。他们会没有损伤，对蓝的对绿都没有损伤哦，都只有进来的，没有出去的，所以都没有看清楚事情的真相。所以我为什么说双方都还在幻想？因为从十五号之前就在幻想，结果幻想错了。幻想什么？幻想对方应该可以被我摆平。马英九觉得或者朱立伦觉得吧，柯文哲应该可以把他框进来。柯文哲进去的时候我相信也是自信满满，应该可以借的嘛。所以你看他非常，他主动提让马英九来做见证，否则他跟朱立伦两个人谈得好好的干嘛招呼马英九来啊？就是因为他觉得他可以把马英九抓来二对一或者二对二的谈啊。他可以用他把他框住，都是幻想不务实嘛。所以我一再的强调，从这次的过程我拜托选民看清一件事好不好，双方谈判的这种能力跟态度，你放心他们任何一个人做总统去跟中国谈判跟美国谈判吗？放心吗？他们这种能力跟这种轻忽这种心态，你放心有朝一日他真的做了大人物，他负责去跟任何一个敌国也好友国也好经济也好国防也好去谈判，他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可以像现在一样，对不起，那个签字我好像没看见一样，或者说那件那个数字我解释跟你解释不一样，或者那个这个几趴几，可以如此吗？光凭这一点，我就必须说你们继续谈吧。越谈越伤，因为选民看得清清楚楚，你们谈的立场态度跟你们的能力是什么？只要是认认真真有一定高度的，绝对不可能把这件事情完成这个样子。只要有，不要讲总统这种位阶的，有一定成熟能力的政治人物，都不允许自己掉进这样子的儿戏中间。这个才是蓝白现在还在不放弃的政治人物中间要思考的问题。好，姚老师刚才也说到了，其实再继续这样拖下去的话，恐怕对于蓝白双方最后会不会变成两败俱伤呢？另外呢，也有人说啊，会不会就根本就是国民党本身也是警觉性真的不够高，真的以为可以框住柯文哲吗？想太少了吗？稍后继续分析，先进广告。
西啊，刚刚姚老师也说了哈，现在呢蓝白双方都是抱有一丝的幻想，认为可以把对方框在自己这一局，但是双方是不是都算错了呢？很多人说哈，这朱立伦是不是警觉性根本就不够？如果认为柯文哲还有反悔可能的话，你应该委托民调公司赶快多做几份啊，哦，来为侯柯配买保险。但是是不是就是你朱立伦觉得你自己是政治精算师，你觉得你一定不会错，结果现在哇，果然出事了。那另外呢，我们说到啊，现在在吵的是当天四人秘密的协商里面，现在真的是可以用死无对证来形容吗？好，包括呢这个现在呢就有人爆料了，哎，柯文哲是不是从头到尾其实你都知道游戏规则？但是我说一下，我觉得我听到了两败啦，我在里面听到是有两个人都有跟柯比说，好，所以要给我金牌吗？有提醒他哦，来不及是不是，有提醒他哦，柯批知道。有提醒他哦，那他知道他现在还是有伤啊，他还是签了，不是他知道，那他现在在翻译。我听到是其中那个高雄的提到误伤范围，然后同意的时候，马也有提醒他哦，好好好，就误伤了。那现在有很多的传言说，在中间这个过程，四个人会谈的过程有录音，那我想只有两个可能性，第一个是有人偷录。那么第二个呢，就是马办这边告诉我们说没有录音，但其实是有录音。但是根据我刚刚打电话致电马办去请教，还有去确认的结果，马办这边呢也告诉我们说，他们当时的确是没有录音。哇，你看哦，现在 Grace 双方现在是叠对叠嘛，哎，你们当初说不可以录音哦，怎么可以有说什么像李明贤说当天有录音，哇，陈志涵说不行啊，当天不是大家都说好没有录音了吗？那包括蔡壁如又跑出来说什么，哎，柯文哲从头到尾都知道是正负三啊等等，你怎么看这一局柯文哲所谓的那个签了名？哦，刚刚姚老师说的很精辟哦，你签了名，谁能想到你签的名可以不认呢？你怎么看这一局？首先是这样子啦，因为我是觉得蔡壁如他就是很老实的人啊，如果你说柯文哲有亚斯伯格那可能是假的，但蔡壁如可能真的有亚斯伯格才会被这个上衣夫哥哥套话。那我要讲重点啊，重点就是说柯文哲齁，他恐怕就是也没想到自己怎么进去马关条约一签之后就崩盘。嗯，所以你要知道柯文哲齁进去马关条约签名之前，他叫做这个柯P啦， P 是什么？就是这个 professor 嘛，嗯，我们尊称他为教授啦，柯P。对不对？那你知道他马关条约签完之后隔天就崩溃了，啊，因为他知道崩盘嘛，所以他从这个柯P变哭P啦，对不对？现在叫哭P，就叫哭P啦。哦，那现在也有那种所谓的深蓝柯粉就问说，完了完了完了啊，深蓝柯粉如果到时候没合，哦，他如果跟郭台铭合作自己独立参选该怎么办？嗯，哦，那我就建议各位的 T 恤哈，哦，或者是这个纪念品，嗯，其实不要拿去丢哈，哦，加两杠，哎，加两杠就变成是 BP 了啦。哦 ，BP， 嘿 ，BP 有几个意思，一个叫做什么？这个 break promise， 哦 ，break promise 还是 keep promise， 就要 break promise， 哦，打破承诺。对对对，那因为一定是有跟郭董合作，他才会独立参选，嗯，所以这也叫什么，你知道吗？叫做 boss pay 哦 ，boss 帮你 pay， 老板帮你付，所以就是柯粉哦，这个深蓝柯粉也不要担心哦，对不对？你的这些纪念品哦，其实都可以留下来。那我要讲哦，我觉得就是柯文哲的现况是这样了，因为大家一直在去计较所谓的这个民调不公平等等，嗯。我跟你讲，如果柯文哲他本来早上说，哦，我要义无反顾，对不对？就晚上去找首富，这种水性杨花的人，哦，我真的讲，他真的会变来变去。他会不会，哎，今天跑来跟你说，哎呀，哎，我被欺负，我被欺负了，对不对？就隔天跑去跟你说，麻烦你，对我照顾，有可能嘛，对不对？所以他会不会真的又翻脸说啊？不然我来跟国民党合，我觉得有可能啊。所以我是这样子的，既然这个上保下真杨大人在这边了，我还是劝一下，就是说记得一定要跟柯文哲说，你已经60岁了，不要这么任性，也不要这么会撒娇，好不好？然后呢，对，重点是如果你要登记就赶快带身份证去登记啦，然后记得你知道记得什么吗？不要总是让柯妈妈担心，记得保证金要带，钱要带，不能保证金要带啦。那我要讲一件事情，是因为侯友宜他早就在10月31号，就十月底的时候，他早就已经受不了，他很想要战啊，那么就是朱立伦一直拉着他说没有没有，我们还有机会合嘛，对不对？
哦，所以才会这样来来回回啦。那所以今天柯文哲到底有没有准备好副手？副手到底是谁？哦，那今天他说他已经有准备好副手了嘛？对，对不对？所有的方案都准备好了，所有方案都准备好了，对不对？那我现在就在等嘛，等说如果是柯跟赖佩霞合，这等于什么？你知道吗？这叫做全台湾两个最懂得背叛的男人的结合哦。对嘛？为什么？因为他两个就是玩游戏，然后都输给同一个人，叫国民党，都输给朱立伦嘛。所以就很像这个赖皮的，都一直说啊，他们两个齁都在算计。嗯，对。所以其实我是觉得齁，郭柯合作啦，也是这个也是非常好啦。只是说齁，这种感觉就是说已经变成是穷途困境。然后技不如人，最后两个无信可言的人，然后一起呢失信于人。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如果柯文哲发现他已经崩盘了，那么你应该回来去想，你到底哪里崩盘？其实是你的诚信崩盘比你的选票崩盘还要来的严重。嗯，因为如果政治人物如果没有诚信的话，这应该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因为想要问一下义夫哥，你在这个有台的节目呢，就说了一个正负三，这件事情还好，倒是蔡壁如，还帮你背书了。蔡壁如说，对，有。他还是签了啊，他是知道的啊。哇，这件事情到底是怎么样？没有，就是在录影当中的聊天嘛。哦，对、啊。我怎么知道会被侧录成那个样子哦？没有啊，我们是原文帮你重现哦。你在挖洞。不，就大家在聊天嘛，就说那个其实听到当天除了朱立伦以外，妈有特别提醒科说误差正负三哦。嗯。因为我也没想到那个蔡壁如，如果他说哦里面的会议我不知道怎么办，我没想到他会说有，太神！你说我也没想到会有这个答案嘛，因为我想说蔡壁如应该民众党应该会一致就说没有这件事这样。不是，那会不会就是说啊，当天会场内容我不知道，我也没想到他一答有什么，我其实那时候我是想啊。好，当然这个事情到最后大家蔡壁如事后也有再重新说一次嘛，然后说隔壁里面大概没有正负的概念，只有三的概念嘛，当然现阶段不管这么多了，就统计学上的误差或是政治学上的误差，反正就已经起冲突了嘛，那统计学跟政治学上面的认定不太一样嘛，就是说政治学是可以自己认定的，统计学有一定的标准，这也没什么话好讲的。现在就是坦白说一句话嘛，要合其实管理统计学跟政治学都可以合，不合统计学跟政治学的误差就会不一样，千千万万种理由不合啦，对嘛，总是这样嘛。当然最讶异的时候，当天到底发生什么事，至今大家都还想知道嘛？那朱立伦说了，那我都有算给柯P看啦，各种方式都有算给柯P看嘛。所以朱立伦证实当时是误差怎么算，有跟他谈过嘛，有跟他讲过嘛。所以我觉得现阶段搞到这样，我觉得还是刚才姚老师说的嘛，就是说。票开始已经浮动在跑了嘛，那不投的不投啦，说要去还 BNT 的恩情的要去还 BNT 恩情，那就要挺郭嘛，那有的人气到说要挺赖，所以我常说一句话嘛，就是一加一虽然不会等于二，但大于一我可以同意，蓝白和赖清德坐在那边突然莫名其妙也大于一，对，因为有些人气到说要去投赖清德嘛，啊，那有些人不投的话，那就是整个票数的基础下降嘛，那赖清德的基础就往上垫嘛，所以就是说蓝白合这件事蛮有趣的，就是一对一，就是说到最后就算合了，突然发现奇怪，怎么大家都大于一，连对手也大于一哦，所以蓝白合这件事到最后会翻，我也觉得只有一件事了。就很简单一件事啊，就民进党的支持民众党的支持者啦，还有民众党的干部几乎都已经搬了嘛，几乎都已经没有什么斗志了嘛，那一天签完，那一天晚上有很多人问那个民众党里面的干部，要么回的就随便啦，不重要了啦，什么啦，反正就是
意志已经到了很沮丧的那个程度，啊，随便啦，哎，欸，那个祭典怎么祭，啊，那不重要了啦，什么都不重要了，你就知道那一段时间是多沮丧的一段时间嘛，嗯，然后你再看柯P在有在也是你们集团你们电视台里面，嗯，你注意看他所有的讲话，你说他像是一个争取当政的人吗？那个协商，嗯，哎，嗯，啊，那个什么要监督啦，都是站在一个副的角色里面去讲未来的监督角色，在行政权里监督的等等问题嘛。所以那一段时间你可以看得出来，柯P似乎对选政的企图心跟野心并没有那么强。嗯，当你回过头来再看的时候，当基层整个都快翻脸的时候，那很简单一件事啊，去当副手，不分区还剩几席。嗯。大家可能都跑光了，对啊，那个一时之间民众党的支持者对民众党的主体性是一夕之间崩盘的，嗯，是一夕之间崩盘的，这才是我相信这才是柯最后要回来的最大原因嘛，嗯，那回来的最大原因的时候最简单的一件事，哎，这签了，哎，他要怎么不认账，嗯，重点是要怎么不认账嘛，对不对？那偏偏来一个你有这个数字让他们找到一个可以当作翻盘的切口嘛，嗯，你看他们多过分啊，要我们让六怎么样， 那就是找到一个，嗯，翻脸的理由，而且这个理由社会上关注政治看民调的有时候也会说，哎，对对对，要求让六是真的过分了一点我觉得这个议题民众党打得很精准，欸，他们打，啊，他们风向这个带得非常精准，可以挽回来嘛，哦，挽回来就是说我啊，签字了，签字又怎么样？我只要能够把我的支持者用什么理由给拉回来，结果拉回来的理由是，你看，要我让六趴。现在网络上面，你看六趴的国民党，六趴党是吧？党六趴猴，让趴猴。你看对，哦，我刚好拍天啊。对，你看有多难过？嗯，你看现在是国民党跟侯友宜多难过，嗯。那他们翻过去的时候，哎，支持者逐渐就回来嘛，嗯，尤其是柯P讲的那一句话嘛，嗯，我会继续用民众党总统参选人的身份拼战到底嘛，嗯，所以前半段是那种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所以后面拼战到底啦，是不是选到底都不重要了，嗯，重要是前面那个 title 嘛，他已经告诉你了嘛，嗯，我就是这个 title 了嘛，嗯，那这个 title， 所以配合周瑜修说没有柯侯，没有侯柯配，只有柯侯配，那就对得上了嘛，对啊，那就对得上嘛，那你要侯要继续谈就当副手嘛，嗯，不要就拉倒嘛，嗯，对，那你记得那一天在节目上面他也说过，说一对一的话就大家分开选弃保很难，嗯，弃保很难，但柯P还是想要搞弃保啊，他还是想要搞，可是现在双方非常的对立，我觉得像弃保好像很难，他要搞弃保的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开放蓝营小鸡让我站啊，嗯，想得美，啊，那就是搞气保，啊，国民党一定会觉得想得美啊，对啊，你国民党放开，你比如说叶仁之，哦，叶仁之应该很想要，叶仁之侯友宜去的时候他把他的人动员来了，嗯，然后在那边喊啊半天半天，柯P来他又把他的人动员来了，嗯，结果到最后柯P又带了另外一批人来，嗯，结果场子哇柯P人比较多，哇，然后柯P的支持者比较热情，嗯，哇哦柯P的场子比较热，嗯，一轮走下去还要发动气保吗，对啊，对不对，叶元之就帮他气保啦，还需要气保吗，哦，所以我相信叶元之不会，你不要再说叶元之现在很期待，所以我相信叶元之不会嘛，这个然后插一句话，涉及新闻插一句话，涉及新闻，如果侯科没有配的话我们不会找柯文哲来，对嘛，你看他不会嘛，虽然也许我们希望他帮我们站，但是会有不好，你会把你的那个欲望压下来是不是，因为选举就票多的赢票少输嘛，当然希望能够，这是韩国瑜的秘密你也在讲，但是如果侯跟柯没有一组，那柯来确实会出现刚刚一夫哥讲的状况，好，那我想要问一下仁俊哥哦，你看哦，其实我最近去观察了一下这个哦，因为本节目上了发烧影片，我就去看了一下发烧影片到底有谁进，哎，前十个有五个都是柯文哲，嗯，而且第一个就是柯文哲解释民调的记者会，那个标题就写6%，哇，嗯，那个好数十万人在看呢，嗯，哇，你看哦，现在国民党被骂说6%党啦，6%侯啦，让%党啦，哎，其实民众党在民调这一波真的有打中国民党哦，你怎么看？不，我觉得真的，大家如果听不懂民调，真的不要怪自己，嗯，就是听不懂统计也不要怪自己，我没有责怪我自己过，因为我真的听不懂，因为这个国民党有一个朱立伦博士嘛，他是会计学的博士，大家都说会计也学过统计，嗯，然后他的讲法是一种讲法，那国民党有个立法委员叫费鸿泰，
他也是个博士，他是统计学的博士，他说他看完觉得是3-3，对，就光国民党内部自己对这个民调的解读都不一样，我讲两个都是博士，我也不知道该听谁的，所以大家如果到今天为止还没有搞懂什么几趴几趴，我觉得都正常，因为国民党都没搞懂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国民党现在看起来，我在这两今天开始发现到，国民党是最强力主张当天四个人会议里面没有录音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讲不要录音的是朱立伦。如果这时候国民党说：“哎呦，我们有录音”，就尴尬了，你知道？但我觉得我完全相信义夫哥啊，义夫哥，我认为他这个说话一定有所本。那现在问题就回来了，我这样回你不要害死我了，好吗？没有，我跟你讲，义夫哥是躲在衣柜里的男人哦。对不起，对不起，不容置疑。没有，我跟马英九的关系，他的那一边是坚壁企业，我是进不去的。okay, 我连门都进不去了，更不要说了。okay, okay. 所以我就讲，就是说今天看起来国民党是全部一致的口径都说那一天四个人会面没有录音。因为我老实讲，我其实觉得柯文哲很难说服，其实国民党。打的那个点，就啊，你都签字了嘛？我也讲说，你搞得懂搞不懂是一回事啊，阿布利都卖钱，我觉得这是一个负责任，你必须要去说服你的支持者啊。但我就讲，就是说这个6%的这件事情哦，我也讲到，大家如果真的看，也会发现到国民党有点支支吾吾的，就国民党有一点觉得好像有一点。我不知道，就回应上面很弱，就一直在强调说没有没有没有。那然后呢？民众党一直说有。那问题出在哪？我又各说各话，也不会。我跟你讲，真的问题出现在专家会议那一天啊。我先提醒一下，那一天是有录音的哦，有录音。那一天是有全程录音的哦，那就赶快把它拿出来啊！我也听说，在会议里面有人提到了几个字啊，说可是我们理解的3%是6%。有出现六，谁讲的？我不知道，因为我是听说嘛。你是听说。但我强调，就是因为第一场现在大家都说没有录音，所以我不能说第一场大家把录音档拿出来嘛。但第二场是有录音的。所以朱主席说根本没有所谓的6%，但是在会议里有出现6%这个字。因为我有听说啦，我就讲说我有听说嘛。那这样子，因为既然录音档大家都有啊，提出来，我觉得其实可以拿出来，因为国民党其实只要拿出来讲说，不对哦，你们一直说有。其实一刀毙命，你知道吗？就柯文哲，你就不要再玩熬下面一点，熬6%，害我们侯友宜一天到晚被人家说什么让6%猴，不好听嘛，一直困在那里，对不对？侯友宜今天还要出来说我们这个什么什么人证物证最大善意，其实侯友宜也可以讲一句说我没有要人家让，也可以结束，但侯友宜也讲不出口，你知道吗？因为他需要，对对，因为数字一摊出来就是不是很好看。你不要连国民党内参他都输对啊，所以我就讲，就是说这件事情其实为什么你刚刚提到说民众党在这，我真的必须讲，民众党在这一波操作是成功的，是成功的。你与其去解释，我就讲朱立伦解释了这么多，光一个费鸿泰我都不知道我要相信费鸿泰，但是因为费鸿泰是专修统计的，朱立伦是修会计的，我比较相信统计的那一个，因为他是统计学的博士吧，应该这样说吧。所以我想说，如果他今天在这个数字上，他们连党内都有这种纷争，你不要寄望说外界认为会听得懂，你看我那天看朱立伦还特别讲了一大堆哦，还有我看到王义川还开根号都拿出来写，你知道？一大堆我都看到，还我还去问一下我的教授，我说我们之前什么卡方啦哈，什么回归啦哈，什么这到底跟这些有关？但仁俊哥，你觉得回归到一般选民看这一局，是不是就会觉得说哈，你需要人家让六？对，就是其实就是问题这一个，就不只是让六啦，我老实讲，可能好不，我就算不算六好了，你要人家让哦，你要人家让嘛？你知道那一开始的时候，很多国民党的人哦是很生气。也说柯文哲，你要让我们六，有那时候还骂宝宝，你怎么可以羞辱？对，你看现在那一些，现在是说你让不够。对，不，这现在那一些没有说让不够，现在那一些是说啊，你不是说要让，你怎么不让？你怎么不让？就是你会发现他也有点尴尬啊。但我还是这样强调，我就觉得说，那个其实凸显出来的其实就是国民党现在自己的困境。你真的够大，你不用来这一套啦。你干嘛去跟人家？我也听到很多国民党朋友讲，其实我完全我认同刚刚义夫哥说，就你国民党有没有可能？到最后，你说你一加一不要说大于二啦，一加一会不会小于二？一定了啦，但是赖清德现在赖加那个萧美琴，赖加萧就一加一居然大于二，大于三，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国民党那边跑过去的，可能民众党也有跑一些过去啦，我认为也会有啊。但是这种游离的效果，其实就是超出了你们原先预期之外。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一直困在里面，说我要解释什么没有6%，没有。我其实觉得国民党在这一次战略上很蠢。我再强调一次，那一天是有录音的。
那一天是有录音的，所以你就会发现国民党根本也不想，就你说他陷进去里面，其实他根本解释不清楚啊，所以只好一直出来讲说，你看我们第一天有跟他讲了，我老讲第一天柯文哲真的要为自己的决定负责任，但会不会说，哎，我明明是这样 OK 啦，我就认知是这样，结果你第二天给我翻盘，你跟我讲说你要扩大那个差距，我想任何人听了都会不爽嘛。那柯文哲当然面对这件事情，他必须要去说服啊，所以你看有些人打得很凶啊，说我刚刚立案抓立案，你这样凭什么当总统？那还要和什么？那就不要和了嘛，你都羞辱成这样子了。对啊，哦，现在双方都是在堆叠相骂本啊，会不会最后一加一真的小于二，还小于一呢？会不会变成这样？尤其柯文哲最爱跟人家说，我们跟国民党就 DNA 不一样啊。好，最近他谈到了九二共识，大大的证明这一点，一起来听。台湾现阶段不可能统一，也不可能独立，可是国民党跟民进党为一个在现阶段不可能实现的问题，吵架吵了三十年。有人可以告诉我九二共识的定义吗？双方都没有定义啊。那为了一个只有标题没有内容的东西，吵了三十年，那没有大家不知道大家在吵什么。哎，这是人类很有趣的现象。我也不知道啊。不是啊，一定要装不知道啊。哇，这个侯友宜都已经认同九二共识的啊，但是柯文哲说到九二共识，他说我不知道，哎，一定要装不知道。那就光这一点哦，你这个侯柯还是柯侯，双方在这么重要的两岸议题上面，双方就有分歧了。另外，我想要问吴征的事情哈，你怎么看这一出戏？很多 Grace 哈，真的是科学家，他在第一天的时候他就说，当柯妈妈出来说话的时候，你就知道一切要翻盘了。哦，果然啦，张义善也说，也是科学家之一，柯妈跟陈佩琪出面诉苦或呛虾，代表是翻盘指标。哦，来看一下这个翻盘娘子军。全记录，哎，你看到了柯妈妈说，哦，要当副的，哦，干脆不要选啊。我看柯文哲出来的时候眼睛红红的，哦，就不干呗。哦，怎么会柯让六趴嘞？假狼告告。哦，佩奇说呢，哦，佩奇最厉害，佩奇直接把柯文哲的那个哦充电线拔掉，哦，这个手机藏在棉被下面。然后那天，哎，那个民调专家还在挑灯夜战，哦，柯文哲已经在睡觉了。哦，再来呢，这个是柯妹妹，柯妹妹说，哦，因为我哥哥他亚斯伯格，我就是不会，他就是不会分好人坏人呐，啊，别人都是好人啦。哦，再来是战狼小姐姐，第一时间就哭了。后来呢又说什么让什么民调基本数学都会算错吗？你们这个国民党怎么这样？再来还有宜萱，宜萱最近也说是新一代的战狼小姐姐啦，最近也很赞。再来呢就是黄珊珊，一定是这个，欸，是 大将，他说呢是我决定不能签字的，但很多人就说是因为国青的包袱，还是因为输掉蒋万安所以很生气，他跟黄国昌一搭一唱要合谋搞掉蓝白合，怎么看？柯文哲自己签下一个名，结果全部的人一起来帮他，在那边又哭啊又是战啊等等。先讲九二共识啦，柯文哲对不对？这就政客嘛，啊，这个引历史引带放出来，柯文哲2013年的时候怎么讲？九二共识就是下跪投降，有没有定义清清楚楚嘛？现在问说九二共识是什么？我不知道，对，就不知道了，对不对？因为他立场变了嘛，对不对？怎么你2013年的时候讲的那么明白，这么霸气，现在不知道了呢？对不对？啊，这就是前前后后变嘛，那也没关系，柯文哲自己要变，随便他。讲回蓝白合，讲到蓝白合，不好意思，先岔题一下。讲到蓝白合，我一定要趁今天这个机会笑两个人。第一个人叫林涛，因为上礼拜15号蓝白合谈完，哇，我下午上节目碰到林涛，林涛神采之飞扬啊，只哇，哦，蓝白早就说过历史蓝白终将合，一定合，就跟你们讲了吧。啊，结果现在柯文哲，哦，那我要加码报了。林涛那天来我们节目，他离开我们那个门之前，他回头跟我说：“乃瑜，你放心，哦，会合。”多是都有信心。你看现在柯主席说病斗就病斗，把你国民党耍着玩啊！你看林涛当天还说陈志涵流泪，那个叫喜极而泣，啊，现在可能就没办法笑那么潇洒。第二个人就要笑我们袁之兄了，袁之，因为我们这个柯主席讲了嘛，以民众党总统候选人身份拼战到底。叶元之，你怎么可以把民众党中的候选人挂在你的看板上？对啊，怎么可以嘞？怎么这个样子？哎，这个有没有党纪问题啊？拼战到底的是登记的那一刻。哦哦哦，这样这样这样。不是，那这看板什么时候拿下来？这看板什么时候拿下来？这样这样，党纪处分呢，啊？还没啊，这看板登记。吊车赶快预约好。这个位置很贵哦，六位数哦。六位数没有六位数这么贵哦。那换一面，这个帆布重新输出不少钱呢。输出也不少钱。好，这笔要算在那个民众党身上吧。一下就签字，一下又不合了。再批或是结，我觉得民众党要买单。真的，是不是？是你挂太早，我们是善意第三人。你跟他说收据，直接寄他们。蓝白和叶元之成为最大苦主嘛？你看他看板都挂好了，他的广告费整个赚烂了，每一个节目都在讨论这个广告费赚到不行。没有，一开始是他自己。
己带到节目去自己宣传的，对对 对, 對。好，所以笑不好意思，就笑这样，笑笑完了，笑完了，笑完了。这我不行，我们有时候一样在选立委啊，不能甚至现金的啊。讲完蓝白合，讲回来蓝白合这个事情啊，基本上。你看出来最核心的争点是这个所谓的统计到底差几趴、嗯、我们不要进入细节，重点就是说一份文件大家都签好字，签完以后有人要变卦、嗯、对不对，那这就违反契约嘛，你不管对不对，就一般一定这样嘛，你说对这个文件有什么不同理解，你该签的时候就要签好了嘛、嗯、你这个买房签下去以后说啊 我看这个字不是这样解读，不好啊、嗯、人家签了就是签了嘛、嗯、对不对，那、啊、当然这个是政治效力没有法律效力、嗯，那重点是说，所以重点来了，就是说蓝白签了这个六点共识以后，现在要翻脸。那翻脸，大家看到说，民众党里面非常多不同的这些说法现在出来。我觉得坦白说，基本上都反映出一个问题，就是说民众党被柯文哲甩锅嘛，大家跟不上，所以现在赶快赶快跟上啊！这个有人说啊，陈家说，其实柯文哲本来就要退了，其实他很想退了啊。这个其实柯文哲进去就想退了哦、啊，那之后再变，对不对？那如果真的要退，你还是可以让啊，干嘛不让？嗯，对，有点奇怪。那或是黄珊珊说没有，是我说不行的，基本上都反映出来一个嘛。因为从各种所有人的说法，包含柯文哲上这个媒体专访，就说，你其他民众党人知道你当天要那个变成接受全民调吗？没有，不知道，我决定的，嗯，对不对？所以民众党整个人一整个党被柯文哲一个人甩锅嘛。讲严重点，就柯文哲进去这密室以后就背叛民众党了。原本大家讲的什么十几套剧本，怎么样兵推沙盘推演、嗯，熬夜，我们要怎么样跟国民党谈判？柯文哲进去就好，就签了，嗯，对不对？所以就他一个人变卦了嘛。那民众党现在大家要想办法，要各种啊各种凹回来，没有啊，其实他本来想让啊，没有，是我们很强啊，没有，是因为柯粉大家太强了，因为你们都不放弃，阿北就不会放弃，好、啊，所以各种说法都出来，就是要想办法赶快把柯主席这个场凹回来。那问题是说，我觉得这里面其实坦白说，柯文哲也是受伤的，为什么呢？主要是这过程一点都不帅，实在不帅、嗯。因为柯粉最奇怪的就看到阿北英明神武哦，阿北好这样，就是一个人对左打蓝右打绿哈、哦，这个一个人非常厉害。但阿北这样进去一下，又说没有啊，我这个人就太好说话。嗯、人家现在不是柯批是哭批啊，对对对，哭批，对就是、欸、柯粉的自己也说被框了一下说，说好像怪怪的啊之类，然后就一点都不帅，这样就没有英明神武，所以就说。柯文哲现在面临一个人设有点破功嘛，因为你过去都讲说，哦，这个智商157，阿北好大一盘棋，哦，阿北高瞻远瞩。那现在人家统计学就出来说，当然统计不等于政治，这大家可以讨论。但问题是说，人家统计学大家教授出来讲说，没有啦，这个统计误差本来就是正负三，就这个意思。那这样阿北就不英明神武嘛，所以第一点破功。再第二点是说，啊，就是刚刚讲到娘子军的问题，就是说，怎么？大家选举选得好好的、也没有人被抓去关，也没有人被打，怎么大家哭成一团了、啊？对不对？还跟每个人柯文哲哽咽，柯这个陈佩琪也哽咽，柯妈妈也哽咽，柯美兰更夸张，怎么人家都穿皮鞋，我哥哥穿黑木鞋，好像很大的压力，有什么变蓝色窗帘了？怎么看那个黑鞋就开始渲然欲泣？这到底演到哪去了？怎么一群人开始如丧考妣起来？所以说本来好像大家已经准备好要帮柯主席众志成城，我们就是要全民调，绝对不跟政党制度妥协，就进去柯文哲以后整个气械投降，然后到现在所有人出来哭说没有没有，所以我们还是要一起，那就变成说到底现在演哪出，大家跟不上了。好，那稍后呢我要问一下元之哥啦，你怎么看说柯文哲本来都说 OK 了，后来是不是因为身边的这些娘子军让他变卦呢？另外呢，这吴正哥你今天带的给西借我一下下齁、今天呢我们稍后也要带大家来讨论一下 What is this 啊、这个呢是高尔夫球杆啦、为什么今天要拿到这个 golf 呢？是原来是那个我们的这个中和被这个民进党戏称是中和太子的张志伦被爆出说家里竟然有违建，而且违建上面是什么，是高尔夫球场中和国国岭，你有听过吗？稍后独家帮你解密，先进广告。厉害！好，我们来看到呢，包括蓝白合现在还没有一个定见，但是呢，这个蓝绿的不分区通通都已经出炉了。那民众党在明天也会公布他们的不分区。那呢，说到现在不分区啊，最夯的一个关键字就是韩国瑜，因为呢，国民党把韩国瑜列为不分区的第一名，韩国瑜也不负众望，又开始京剧狂喷，尤其呢，还问候了这个民进党的老柯建铭，一起来听。
31年前，我35岁当立法委员，我同班同学是柯建铭啊，我都不好意思讲。我同班同学，你看他多老了，我离开立法院这么多年，他还在立法院。好，我们来看到呢，包括韩国瑜呢，现在啊，基本上不分区第一名是一定就是进的嘛。现在呢，甚至大家说有没有机会他来问鼎立法院长呢？但是呢，现在想问一下元智哥哦，其实包括很多的这个，包括时代力量啊，或是激进党啊、民进党啊，开始狂轰韩国瑜。我说韩国瑜哈，之前叫做苦民所苦，睡到中午。那之后他如果在立法院的话，他起得来吗？哦，你看邱显智说，韩国瑜哈在高雄的生活习惯，可能他去立法院后，大家已经散会了。哦，那黄杰也说，韩国瑜第一次当立委时我才出生，现在回来当跟民进党有很大的落差，因为民进党拥抱新时代。但同时间又有人说韩国瑜其实是一个活棋，因为那柯文哲如果最后还是不要你们侯友宜的时候，最后韩国瑜很有可能再来当你们的副手，你怎么看这件事情？第一个就是熟悉的黑韩产业链又回来了。你看那个黄杰嫌那个韩国瑜老，那要不要讲一下柯建铭？对不对？要不要讲个罗志镇？对，就是老的那么多，你不讲韩国瑜老，你就讲人家，所以这个就是民进党不要搞双标了，为了讲而讲了啊。第二个就是说，那个绿的讲说韩国瑜是不是又什么，他都是午后限定的院长，意思是说韩国瑜选上院长之后，中午才起床啦，我下午才能开会。那拜托一下，我约韩国瑜，他也是早上来帮我们站台啊。所以不要再黑了啦。我觉得这反而就是说，其实民进党很重视韩国瑜这件事情。就是他们觉得很害怕，所以呢，各种抹黑、造谣、双标，就进出啦。那我个人认为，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呢、其实最好的一招棋就是韩国瑜，其他人都很优秀，但是其他人对于我们的选情真的帮助是有限的。但是韩国跟我们国民党未来布局有关，但对今年选情最有关系的就是韩国瑜。为什么？因为可以冲高投票率嘛。我们上一段在讲那个蓝白合，如果蓝白破局的话，最受到最大的影响就是国民党支持者很多不愿意出来投票。其实四五月的时候，那时候我就有感觉到这个警讯，很多人就说，如果蓝白不合，大家民调跟赖清德有一段差距的话，我们就不会出来投了。很多人是这样讲嘛，所以蓝白一合之后，大家很振奋，认为有一拼的机会，觉得会赢就要出来投。好，现在你让人家感觉有这个期待会合，忽然又破局了。那我们支持者会怎么作何感想？会觉得心情像洗三温暖之后就走向失望，这是其实大家最担心的。而且更何况就是很多韩粉、可能也不出来投。好，那现在韩国瑜被列为不分区第一名，那是不是对投票率高是确实是有帮助的？所以我认为这个国民党把韩国瑜放在不分区第一名是很，我觉得是很好的安排啦。那对韩国瑜来说也是一个尊重。之前有些人说是把韩国瑜放在13、14、就好去冲票。我觉得那个都是多余，你只要把韩国瑜放进来，自然而然大家就会出来投票嘛。那蓝白合的部分，当刚刚那个吴征讲了很多啦齁，当然这就是蓝白不合，民进党最高兴。然后前一趴的时候，姚立明老师说他其实他很希望蓝白合，因为他觉得这样子对赖清德各有机会。不好意思，我觉得绝对不是这样。第一个，按照民调来说，侯科科侯就是林赖萧，所以不管合会不会小于二。但是还是会赢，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我跟你讲，礼拜五的时候，我不是挂了看板吗？我在脸书上面把我的看板PO出来，就吸引了一堆网军，那个绝对是网军，没有头像的。我找朋友去查过，都是5、6月新增的账号，没有发过文，都是网军。网军在讲什么？网军他们都在带一个风向，说叶元之啊，我们是国民党支持者啊，你怎么可以挂柯P啊？你挂柯P，我们就不支持你啊，都同一论调了。我就问一件事，大家觉得这是国民党的网军来攻击我？我是国民党候选人、那我们那区也没有民众党的嘛，所以不可能是民众党的网军来攻击我嘛。唯一就是民进党的网军，他看到蓝白可能会和紧张的手在抖了啊。那你蓝白和他怎么办？他能想办法去挑拨离间，就是说要让其他的国民党支持者觉得说，国民党只要有小鸡跟柯太近，这都是不忠诚的、没有志气的，要霸凌他。然后也要跟白的讲说，国民党只会蹭白啦，所以白的也不要理他。就受贿是谁？受贿就民进党嘛。所以礼拜五的时候，不是民进党挑拨离间啊，这个什么国民党要让6%，这你看。吴尊又来了，这是民众党讲的，不是我们讲的。吴尊又来，所以我觉得得要让吗？我觉得蓝白柯文哲讲的、蓝白要看清楚有没有民进党的嘴脸，还有民进党网。柯主席讲的，你看，来，柯主席欺负你，你看，这是给过分民进党看笑话。明明就是柯主席欺负你们。然后最近这些网军又没来了嘛，对不对？因为网军想说，那蓝白又不合了嘛，又可以休息了嘛，又可以休息了嘛。
其实蓝白合给民进党很大的压力啦。那赖清德去那一场嘛，你也有在啊。新北市竞选总部成立，对不对？把赖品妤叫成赖白鱼啦，哦，就很紧张了，手按抖了哈。他是每次都叫错庄明渊，赖品妤叫错了。庄明渊是永和的他们参选人哈，叫错三次名字。第一次把人叫成庄志渊，第二次叫成郑明渊，第三次就昨天的造势场合把人家叫成庄其明，没有一次叫对。不是，哎，你们党提名的候选人，你每一次场合都叫成太多了。吴征为什么不叫成李征？因为你看这样子，他就是不是就多了很多讨论度？每讲错一次都有一篇新闻，这样也可以凹，对啊，这样也可以凹，无假，所以不然他怎么赖清德有新闻呢？赖清德主席帮他拉台，有他有新闻，他酸那个陈子瑜的时候有新闻。啊，那不好的新闻，不好的新闻。所以你看哦，哎，一个赖清德已经紧张成这样，那蓝白给他的压力，我们好不好？手在抖，主席一直骂你们，都骂柯主席，我在此再次跟我们蓝白的领袖们呼吁，如果说大家要吵好啊，互骂没关系，互骂啊。民进党在旁边偷笑啊，和民进党紧张啊，你要让民进党偷笑还是让民进党紧张，就是在大家的一念之间啊。好，那我想要问一下宝宝啦，韩国瑜列为这个国民党不分区第一啊，我看今天民众之声哦，你们政论节目还特别讨论这一题，说这个感觉你们好像是不乐见这件事情哦，因为很多人说这件事情要拿来卡柯哦，说把韩国瑜拉进来就是为了要堵住柯，你怎么看？因为其实韩国瑜他的这个就是支持者，其实也蛮多是柯P这边的支持者，他那个相对的一些支持度，他是有重叠的情况。那我自己后来也有去稍微就是问了一下哦，因为。目前就是市面上哦，有一些所谓的这种可能像韩粉的 YouTuber， 然后他们都有在经营频道。那我们当时其实有去就是问他们说，他说：“如果韩国瑜就是很明确的说来支持侯友宜的话，那你们真的就会转向都支持这是侯友宜吗？”他们说不会。不会完全啦，我觉得可能有部分会，但有一部分可能还是不会，因为过去可能在侯友宜跟这个韩国瑜的这个嫌隙当中哦，因为大家当时就觉得说好像侯市长在挺韩这件事情好像没有挺得很到位嘛，所以就是有留下了一点点这个因子，那也变成说韩粉到底会不会真的看到说韩国瑜排在不分区第一名就一定会把所有的票全部灌到这个侯友宜身上，我觉得这是一件事情，当然他们政党票可能就投国民党，这应该毋庸置疑，但你说总统票会不会也因此真的就投给侯友宜，我觉得现在其实很多选民他是分裂投票状况，其实那时候你们在冲16号17号民调，那时候有很多的韩粉社团里面都在冲说大家投给柯侯配对，是支持柯的哦。对，因为其实当时韩粉社团的确他们也是希望说看是不是柯侯配是真的可以对成真这样，因为我很必须跟大家老实讲哦，在原始的这六份民调当中它出来的数字如果没有去算柯文哲让3%这件事情的话是5-1胜的，也就是说柯P他这边柯侯配的话相对是5-1胜的，那我们也就是在想说，那如果说我们已经让3%的情况之下，然后还变成只有平手3-3，有一些国民党的民代还说天哪，让了3%竟然还平手没有赢，这样他们自己也觉得有点诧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的整合会不会变得有一点点大打折扣，甚至可能它那个意义可能已经有点跟原始大家所期待的好像是有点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现在变成是两边的阵营在讨论，但是我觉得还有一个问题，因为现在的民调我们看到是柯侯配跟侯柯配去做一个比较，的确是赢过赖萧配，但如果变成柯叉配或是侯叉配的时候，会不会彼此的那个支持度其实又是流失，又等于说国民党这边也拿不到民众党支持者，然后民众党这边也拿不到国民党支持者，会不会变成这个样子？我觉得现在的确是会有一点点这个隐忧在里面，但我不得不说我觉得的确韩国瑜在这个带起国民党的一个气势上面他也是一个蛮关键的角色。好，那我想要问一下 Grace 哈，明天民众党呢就要来公布他们的不分区了，先前大家讨论最多是徐春英嘛，那徐春英确定说他没有意愿了，那现在传出说男女生组的第一名呢基本上就是黄珊珊、黄国昌双黄来这个领军他们的这个不分区名单，你觉得明天这名单值得期待吗？另外要问你的是啦，现在很多人说是柯文哲的娘子军们比他还强悍，你怎么分析？我觉得就是你说这个民众党的不分区名单有没有期待，我一点都没有。为什么？因为里面没有杨宝珍嘛，对嘛？怎么都不给年轻人一个机会？哎，不行，对嘛？我觉得这就是不对的地方啊！我没有报名，我没有报名。那重点还有一件事情啊，就是说，黄国昌其实这个议题已经吵了太久了。
吵到就是说黄国昌还上了这个馆长的节目，被隆重的这个让柯文哲嘞说，我可不可以邀请你来民众党加入我们不分区？我很受不了那天整个直播过程，因为那天直播过程是馆长说他要分他要公布一个超炸天的消息，来主席你说哦，还塞了一个桥段这样子，好你继续。我的感觉就是说，天哪，你这个还需要演成这样吗？因为基本上全台湾对政治比较熟悉的都早就已经知道。对啊，那而且觉得我认为最不应该的是不应该排男一号了。如果民众党他是需要冲选票的话，那你是不是应该要排男三号？对不对？就你排男一号，那是不是对于民众党政党票就是没有信心？再来就是黄珊珊也是啊，黄珊珊之前受访的时候有说啊，他说我不会平白无故哦排在不分区啊，如果我要排不分区的话，我一定是有任务的。他那个时候说他的任务，大家在想说，哎，他是不是排十啊或十一嘛？那原因就是因为他是不是要来拉政党票？票结果他也在安全名单里面。那我就问嘛，会不会是连哦柯文哲他很清楚？民众党的政党票可能这一次也是很严重的危机，因为会不会也因为他哦本来是 keep promise 对不对？后来就没办法 keep 住了，现在就变哭批了嘛。那整个民众党就被他衰萎下去了。那最后你会不会就算是两年哦？我们现在是两年一轮嘛，所以不然这个所谓安全名单会扩大嘛？本来是说哦五席对不对？那现在会不会只剩三席？那你三席乘以二也只有六席嘛？那我要讲也，因为民众党它的不分区可能会下降，所以全台湾在讨论它的不分区，可见就会没有什么议题了。最重要的是这样子啊，我就说黄国昌要不要出来站？如果黄国昌他排第一，他表示他就要当帮民众党出来征战嘛，对不对？他要不要跟吴征啊来办一个所谓的辩论赛，对不对？刚吴征变成这样，对不对？黄国昌敢不敢来站？那我们现在已经民党已经派好了，就是我们不分区十四名王义川，就是指名要跟黄国昌单挑这样。哦、我们不要抢他的这个位置。好，所以你看王义川他讲什么？他说虽然我在十四啊，人家说不安全，可是我在的地方就是安全，对不对？所以你看黄国昌跟这个黄珊珊，这没有这个气魄嘛？嘿呀、啊，如果真的是战神的话，你就放在那个危险边缘啊，你一起来冲票、啊。这个有头发谁想当秃头？王义川如果能够排到前十名，他会愿意在十四名吗、哦？你是说他也只能这样讲？只能这样讲嘛，不要讲的好像很崇高一样。派系炒错炒输人嘛，要摆在十四名，把安全名单盯到十四，给他第二名，他会说不要不要不要，给我请留下。郑国辉就是这样，郑国辉为什么中执会他不去呢？为什么不去呢？对，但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如果我们柯文哲看得到我们杨宝珍的光芒、哦、都帮他斗的话，有需要还要杨宝珍去报名才加入不分区吗、哦、对不、啊、对？黄国昌也没有报名 啊，自己去演览、啊、搞什么？国昌老师一个站五个，宝珍一个站十个啦，对不对？我们这边的一致共识支持宝珍。好，那稍后呢，我们就要让吴珍来分析一下今天综合到底发生什么事。听说你们今天早上八点半就有这个拆除大队铿铿锵锵后在拆什么勒？等一下帮我们分析一下，先进广告。想要问一下吴征哦，听说今天早上综合就非常的热闹。先前我们在讨论的呢是这个新北戏子的廖家廖先祥有800坪的违建庄园，还有两个违建的停车场之后，哇，今天这个战场开到你们综合了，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看到违建界这个竞争也是很激烈的，有这个侵占国有地800坪的豪华 resort 啊，戏子廖家。现在我们综合张家也不可以示弱，不能让廖家接这个专美于前。现在开发一个全新非常有创意的哦，这个招式就是呢，大家看我今天带来这个啊，这个果岭推杆啊，业配一下，这个是市议员林亮君借我的啊、因为他有在打小白球。好，我特别去跟他借来这个呢，为什么？因为高尔夫就像我们综合间最夯的话题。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各位观众朋友，你喜欢推小白球吗？有没有喜欢打小白球的？喜欢打小白球的，你有打过空中小白球吗？有打过空中小白球，我想已经很少了。你如果有打过空中小白球，有在自己家楼上打空中小白球的吗？来，有的刷一排有啊、哦，我相信一定没有人刷。好，这个呢就是来看到了，因为媒体跟拍啊，就拍到我们综合呢，我的对手张志伦委员，这个我猜不是委员啊，他的父亲呢，因为会变成吴征委员，所以他一定不是委员。邱成远啊？没有没有没有 ，Andy
对，综合无争。好，然后呢，这个他们家好这一栋楼呢，大家啊、这个是远照啊，近看点的啦，哎，这个楼上。哦，这个违建怎么？哎，还有用这个铁丝网围起来，后面还有绿色的这个网，怎么回事呢？啊，媒体就去跟，一跟才发现啊，竟然这个违建是一个空中的高尔夫练习场啊，这个就厉害了。所以呢，各位朋友啊，这个就是这个是我们相信啊，综合张家是全国现在最有创意的，自己有一个土地啊，上面有违建，就把它隔离成私人的高尔夫练习场。而且很多那个民众还问我，还说：“哎，吴正吴正，你一定要赶快去接币，你要去查他们这个是不是收门票，是不是在盈利？哎，这个地方可以盈利吗？”我说：“没有没有没有，大哥，没有没有，这个是他们自己家人才能打的，尊爵不凡，综合张家自己盖一个好、空中高尔夫起来练。所以呢，现在我们综合现在大家都知道了，说高尔夫在综合是很夯的运动。我们现在综合呢有一个综合 Tiger Woods 啊，就是我们综合的张庆忠委员跟他的儿子。另外呢，我们还要看到。”这边还另外一个玄机，不只是他们违建做一个独步全球的独步全国的这个空中高尔夫练习场。可以看到这上面是四层楼，这是一个四楼的透天处。旁边呢其实看得出来旁边房子明显矮它很多，旁边的房子都是两楼，因为这一排呢基本上照合法的他们就是只能你的建造只能盖到两楼。所以呢他现在是三楼盖了一个违建起来继承违建。后来四楼又盖了一个新违建。两楼变四楼，看到没有？容积率100%变200%， double， 哪里有这么好的事情？哦，对不对？甚至今天网络上我看到还有论坛有说，哎，以前我找综合市民说，以前我找过陈景令陈情啊，我屋顶这个漏水，可不可以搭个铁皮架起来不会漏水？陈景说不行，法规规定不行就不行。哎，可是怎么他们家就是可以？不好意思，因为你不是这位综合市民，因为你不是张家哦，你的先生不是张庆忠，儿子不是张志伦，所以当然你不行，但他们家就可以。那我的对手呢？这个国民党的张志伦先生，他今天早上也出来说，民进党不要捕风捉影，不要抹黑，我们就是很这个喜欢打小白球而已啊。他没有这样讲，这是我家的，他是讲说这个呢是寄存违建啊，一切合法，大家民进党不要抹黑。但是呢，新北的违建拆除大队已经出来说了，你们三楼是寄存违建没有错，四楼就是新的，必须立即拆除。所以你看到今天早上。已经被媒体爆料了以后，逼着要请工人去拆除，拆除还迟到，让一堆记者在现场等了30多小时，然后要面出来面对，还说谎，说这都是寄存违建，没有，因为下午已经被新北的违建拆除大队打脸了。好，那稍后请叶元之帮我们回应一下，先进广告。一夫哥，你怎么看说张志伦被爆出说，哎，这个家里面竟然有这个综合国岭哈，有个高尔夫球场这件事情，你觉得对他伤吗？还是你觉得根本就不伤？那另外是不分区的部分啦，哦，朱立伦大破大立，现任不分区通通换掉，哎，传出有现任蓝委不高兴哦，直接退群。我今天一件事啊，我对违建的标准就是啊，我管你是柯妈妈家，我管你赖清德，我管你什么？社会要进步，就是你一发现违建，就是拆除嘛，用统一的标准去处理。当然，你民意代表，尤其是张家里面有县议、有市议员嘛，有当过立委嘛，所以是不是就会被影射到说你是不是都是用特权什么？这对选举当然是不是一件好事啊！我是觉得选举的人啊，那回家的时候偶尔也要看一看嘛，哈，就好像说那个隔壁说黄国昌比那五个好，那五个人可能回头，哎，我家没违建，我家没基林地哈，是一样的道理啊！哈，啊，我是说是一样的道理啊！谁会承认啊？他们五个里面有几个都在选举被隔壁。讲到不如人家，那怎么选啊？我是个优秀立委。对啊，我觉得有违建当然不是好事啦，能处理就尽快处理啦，然后也不要再多说理由，认错是一个政治上面大家必须学习的，那个该认错就认错了。我觉得不分区啦，当然国民党的不分区呢，这一次几乎把现有的全部都换掉了嘛，现有全部都换掉，当然会引起一些不高兴嘛，当然一定会不高兴嘛，
因为国民党和不分区基本上他是以两任为界嘛、啊、然后还有除了是立法院正副院长那个可以例外以外，其他大部分都两届嘛、就是、那有很多人做完一届就不做，就没有安排了嘛。那当然很简单的几个理由嘛，第一个他是吴敦义的人也任命的吧、嗯、所以他是朱立伦嘛，他不是吴敦义嘛，他是朱立伦嘛、嗯、然后这第一个。第二个当然朱立伦一边搞蓝白河一边在搞不分区一边在区域嘛、嗯、那立委的极大化的问题，他就是要拿出一份好像让大家觉得他是一份清新的名单等等名单嘛，所以从这一份名单上面来看，这就可以问柯B哪一个是标的。没有啊，对啊，哪一个是标价的？他们都不关我们的事哦。不是、啊，你们可以说标价的、啊，不关我们的事。说国民党是标价的、啊，那是他们在标的，啊、那不跟我们对不对？不是啊，那都说哪一席是标出来的？因为你说人家标价，那你要点出哪几席啊？这看出来比较没有。议员之，赶快来对，赶快去看就来了。这个比较没有标价的问题嘛？比较没有标价，我是觉得朱立伦就是想要展现他自己的主体性跟他的权力嘛，所以。第一个有争议的他不要，吴思怀啊等等他不要。第二个跟吴敦义过往熟的他不要嘛，然后他就要提自己的人嘛，他提自己人，当然未来不分区域才是听命于他嘛，所以我觉得这样子我也不意外。